新北市两岁童恩恩的事件有了新进展。恩恩的爸爸第一次听完音档之后，整理笔记发现，当中有录到一句消防局人员说没有办法派车，要通知1922，质疑消防局是因此没有直接派车，要确认这一句话的情境。因此呢，在今天再度到消防局来听取音档，消防局则澄清说没有任何的隐匿。市长侯友宜则重申会全力协助恩恩的爸爸。新北市中和两岁男童恩恩确诊过世，恩恩爸持续追查就医过程真相，第二次到新北市消防局听取音档，因为他认为有重大发现。恩恩爸提到，第一次听音档时，4月14号傍晚5点59分，太太打119的求救电话，有听到一句没有办法派车，要通知1922。不过这句话却没有在新北市消防局提供的译文中，难道是有蹊跷？会严重影响到后面119在接完这通报案电话求救之后，他们后面的派车的决定。昏迷的状态下，外县市是直接派车，请他们跟我说明一下这句话的意思是什么。而且恩恩爸认为，消防员有询问太太，你有打过1922吗？有打过其他卫生单位吗？我太太才回答，因此没有办法派车，要通知1922这句话应该存在。通话双方的这个内容没有相关的，我们就没有进到译文里面去。恩恩爸爸第一次来听录音档之后呢，也没有表示说有什么问题，消防局也没有隐匿的这个情势。消防局强调没有隐匿，恩恩爸提出需求都会配合，只不过现在风波案外案不断。民进党议员戴伟山分析，当天4月14号正好碰上市长侯友宜接触确诊者后续快筛阴性事件，恩恩延误就医是因为卫生局忙着处理侯市长这条新闻，现在没有惩处相关人员是避免公务员为了自保抖出当天事情真相。新北市市长有责任守护新北市民每一个市民朋友的健康。到底有没有延误就医？恩恩爸持续比对音档内容，抽丝剥茧找答案。记者傅尚武、张三六、新北采访报道。